透过 Pop to You 的网站，可以向教宗本笃十六世送上圣诞的祝贺。这是教廷大众传播委员会的工作成果。感谢这个专门的服务，以五个语言，让全球的网友可以透过 Facebook 与 Pop to You 的网站，找到教宗的话和每天梵蒂冈罗马观察报正式拍摄的照片。然而，最重要和突出的地方是给教宗亲自送上祝贺。既可用文字，又可用图片，最后将选出具有意义的讯息刊登在网页上。为此，我们再次为青年提供一个机会，让他们比起召唤教宗照片的圣诞卡，而每个圣诞卡上都特别印有一句教宗谈到有关圣诞节的话。同样，这一次我们希望青年懂得利用这个机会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可以成为见证，成为传讯者，宣讲我们认为基本的价值观，就是这份爱情的奥秘，一位爱人类的天主降生成人的奥迹。 Pop to You 的网站在八个月内已经跟超过700万的网友联系，他们可以利用 Facebook 与朋友分享寄给教宗的祝贺。2009年5月， Pop to You 的网站正式启动，成为梵蒂冈正式的门户，让网友直接与教宗成为朋友。此外，从今天开始， Pop to You 的网站更真正成为教宗与他的青年沟通的渠道。那么这个重任就交托给青年，在数码的文化中，他们成为执事，成为圣言的宣讲者，并逐渐影响所有人。